人拿着铁锹修补桥上坑洞，顶着大太阳也要加速进行，因为前几天发生这起离谱意外。三岁半的女童坐在地上，但仔细一看，左脚怎么突然消失不见？原来是因为掉进路桥上的排水孔。这个旁边都会受伤了嘞！你看，你要刻意的去放下去哦。冲回案发现场，实际测试坑洞有多深，发现就连成年人的脚一样可以放进去，暴露行人行走桥面恐怕会面临隐忧。原来当时一名保姆开车载着朋友的小孩要去花莲市的和平公园玩，经过中山桥让小朋友下车，没想到就摔进坑洞，造成左脚完全没入。平常也不会想到这里有一个这么大的窟窿，因为是排水用的，但是应该要做好安全防护。这座中山桥是民国73年完工，由于早期设计把排水孔设计到15公分，又没有加装隔板，才会酿成意外。马上到现场查看，那有发现排水洞确实比较大，那我已经联络相关单位来做尽快的处理。可能装一些隔栅板，或者是去这个缩小这个桥面排水孔这样一个方式来改善。县府紧急联络施工单位，立刻加强防护措施，就是加紧亡羊补牢，为了避免类似惊悚意外再次发生。镜新闻刘佩阿跟亚麦吕传明采访报道。